经过的风光，我是有点疲惫的晴阳，我们在一样的时空里，却还不认识对方。你等一场等你的远方，我等你走进我的围墙，偶尔靠一朵花吸引召集只蝴蝶闻香，所以来吧，别让爱错失掉最好的时光。给我赶走孤独的手掌，用眼睛问好，因为看得内心的想象。两大碗。